们今天有新的任务哦，今天要去报废我的那台旧的马自达的车子，然后要到桃园去，所以等一下去开车，车子停在外面，没有停在家里，然后先走吧，看看怎么样再说。好啦，看到我的车子了，我先把它停在这个外面。哇，停了大概多久？1个礼拜吧，上面都有点灰尘。不过还是 OK 啦。我跟你讲，这台车子已经陪了我们18年，真的是18年，但是真的太少开了，所以其实外表啊、内装啊、引擎都还蛮新的。Apple 是有点舍不得啦，不过还是要把它处理掉，因为你放着也没用啊，不会开。我的车啊，跑了19万多，然后仪表板正常，功能正常，然后很干净，没什么问题。后面上面都是阿妹的口水啦，这个就不拍了，是不是还不错？真的超新的一台车。好，因为现在接近中午了，我想说，身为一个专业的吃播我决定我们还是先来吃东西。然后这边比较有名的什么，就是活鱼餐厅，所以我们就找了一家，这个叫做什么小桥流水，我也不知道，来看一下，小桥流水餐厅，这个是活鱼餐厅啊，我也不知道好不好吃，反正来吃看看吧。先这样，我们给他看一下菜色。好，我们现在来这个小桥流水餐厅，然后看一下菜单。你要2人套餐。2人套餐啊。好，那点2人套餐是什么？活鱼料理选2，小桥鲜鸭乡村有机。好了，不然我们点这个。这应该是选1，然后这个选2啦。不是啦，这个鱼是选2，这个是选1，然后这个1这样。啊，活鱼有什么？看一下。活鱼我看一下。这边吗？这个吗？活鱼有糖醋豆瓣、鱼排、蒜泥，你要想要吃什么？选2个。听说他这一家的那个剁椒鱼很不错。这个吗？对。好，那一个这个。我们要不要点一个剁椒，然后点一个糖醋？对啊。剁椒好啊。剁椒鱼跟糖醋。口味不会相似哈？不会啊，2个不一样，好不好？吃看看吧。好啊。我是有大概看了一下刚刚人家的那个推荐，是不是？对。那一个剁椒鱼，一个糖醋鱼。OK。那这个鸭跟油鸡里比较想要哪一个？这个人家是推荐来的。不知道，小桥鲜鸭可以啊。鲜鸭是我们师傅自己整只鸭，用咸水煮。啊，真的。看个人。啊，你比较推荐哪一个？我比较喜欢吃鲜鸭。好，那鸭。白饭的话，帮我稍等一下。好，谢谢。好，鸭肉上哦，鸭肉。我们点了2人套餐然后一个选了糖醋鱼，然后选一个剁椒鱼，都是这边的招牌。然后刚刚那个姐姐有推荐我们吃他们家的鸭，咸水鸭、小条鲜鸭，然后现在上菜，也来吃看看。然后不知道好不好吃 OK。先作为一个路径，因为没有美肌 Apple 不讲路径。好，就这样。可是你那边灯光有点黑。不会啊 ，OK 啊，没关系。吃看看他们家的鸭，粉丝先吃，网红手势。啊，不错蛮香的，它是咸水的，没有蘸酱。没有蘸酱，蘸酱单吃就很有味道。鸭肉很软，好吃。OK。谢谢啊。刚好你们的也在车上忘记了。砂锅鱼，来饭到。上来一个
新的，这个是砂锅鱼块，砂锅鱼块 ，OK， 谢谢哦。哇，感觉好像很厉害，砂锅鱼块。先让它加热一下，等一下再吃。谢谢，青菜是高丽菜哈，好，谢谢。给你一盘酱油辣椒吗？好，谢谢。今日青菜高丽菜。很喜欢吃这个。我没有喜欢吃梗，那是因为你不喜欢吃梗。对，梗都给你吃。那是因为你不喜欢吃梗，所以我才要。谢谢哦。我都把好吃的部位留给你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对。那你有把好吃的部位留给我哪里？梗很好吃啊。那你觉得？刚去拍了，今日点餐，拍到很多，有点毛红。有了，你不要放OK。那鱼块是不是可以沾那个？应该是那个蘸酱。刀什么？菜，冻肉，就一些里面就一些火锅，有配一些火锅料，金针，还有金针呢。金针花。我想要金针，好久没吃到这种。感觉还蛮丰富的。这样子套餐我觉得很划算，对不对？鱼块，哦，鱼还蛮大块的，块。蛮划算的。然后鱼板冻豆腐，丸子，还有一些青菜，萝卜啊、白菜之类的，金针。现在喝看看它的汤，它是沙茶底，还蛮浓郁的。OK， 好吃。去看看它的鱼肉。是 Q 的，它鱼肉是 Q 的，反正就是一般那种不知道是草鱼还是什么，就是这种鱼块 ，OK 啊。因为这种草鱼鱼块本身就可能没什么那种味道，所以一定要靠调味。有鱼翅，它的鱼翅是大翅，大鱼翅。鱼翅是这种大鱼翅，有点像红烧鳗。好，上青菜，糖醋，感觉好像还不错。这个你还要加别的是吗？那就把它关起来就好了。糖醋鱼，吃看看。
酸。吃看看糖醋鱼，糖醋鱼好像也是他们这边的招牌。外面怎么那么酥脆？你要先炸，我夹不起来。我用汤匙。哦，它的酱是那种酸甜汁，但是带有姜味的那种，姜的那种白醋姜的味道，还蛮重的。鱼肉还 OK， 也是新鲜的，打一块来吃。原来糖醋酱的那个香味很重，姜汁啊，姜汁酱。一般的糖醋味道。这个也是他们店的招牌，看一下，这样就闻得到那个新鲜辣椒的香味，你有闻到新鲜辣椒味道？好，有那个新鲜辣椒味道。不要折口，我要把它放在前面，再把一道放。吃看看剁椒鱼，它用清蒸的。对，用清蒸，上面都是辣椒啊，还好，重口味。这可能是有点辣，但是 OK。要不会吃吗？不要吃到我。挑那个鱼肉丝，一点点，是小小。就先是用手拿出来，啊上面不然你就吃这鱼皮的部分有胶质，这一块。它剁椒还蛮香的，哦，整个剁椒还蛮香的，是好吃的。可是我觉得还好，没有到很辣。没有辣，吃不出辣味。有辣，可是没有很辣。有辣。有吗？有辣。你那个辣椒是有不小心有吃到辣椒，其实是有辣，可是没有到很辣，因为看那么多辣椒，感觉应该会很辣，可是没有。它鱼肉是切，应该是切鱼的腹部这样子一整块，这样，看到吗？就是这样，中间有一个骨头的这样子。好像是切一片一片的。切一片一片。它的鱼皮也还不错，Q， 胶原蛋白。不敢吃辣，我看到这个辣椒。我没有在吃辣，对，我也觉得辣，是感觉是咸味比较多，但是有吃到辣椒的时候就会辣。废话。2-3件。好。我们快吃完了，剩下最后的汤喝一喝就。那你这样子。我现在发现这个，你看，它会跟着我的脸转，这还不错哎，是我已经忘记它这个功能了。
好，这样说。这台不是你之前早就买的吗？对，早就买。那为什么没有用？哇塞，因为它没有美肌啊。不用美肌啊！我这么完美的人，干嘛需要美肌？我的粉丝快突破15个人，已经15个人了。 15个人吗？快突破16个。我没拍你，我拍一下餐厅而已。好，吃完了，基本完食，没有剩什么东西，就剩汤，然后这边都吃完了，这样还不错，好吃。然后吃饱去买单。没有。就是980。980。OK， 这边也蛮多团体游览车，应该都会中午都会留在这边吃饭。他应该也是接蛮多团体的。好，吃饱了，我们现在要去，真的要去把车子开去报废。没有，不要先去。好，我们要先去便利商店买一杯咖啡。Seven， 我们要先去 Seven 买一杯咖啡。Seven。对了 ，Seven， 好热，不过没有泰国热。泰国是站在下面马上觉得热，这边现在是还好。热度不一样。热度明显不一样。对。为什么我要躲在你后面？不是没有要开美肌。这样子，我有不小心入镜吗？这样我不小心入镜吗？没有。然后拍一下我们的车子，这一台很脏哎。赔了我们18年的车子。你要拍到车号吧？没关系啊，车号是留做纪念。他从今天开始之后他就不在了。哦，你这样讲我好感伤哦！我刚刚其实有在车上哭一下哎。有。你也会收到简讯哈，对方的申请一定要跟你说详细的哈。因为这台是他的车啊，是他的，这车的名字是他的，车的名字是他的，所以就办他的就好。因为到时候要申请，因为我们是换那个电动车，然后电动车好像补助，好像可以什么空污补助的样子，可以去申请报废什么。对啊，空污补助啊。那个应该是那个反正就有抵免货物税了，没关系，不用太在意那个名称了。OK。等一下会跟你讲。好。做一下。好，谢谢哦。走吧。坐这边就好。我们现在刚刚 Apple 已经缴了行照跟身份证哦，然后等他办一下手续。办公室里面员工还蛮多人的，我以为小小一间呢，没想到其实还蛮有规模的，整个办公室都是人。然后外面的车子都放在外面，这边好像也是那种台霸店，就是如果你想要买什么2手零件的那种，就可以来这边寻宝，就是这种地方。好，我们到车站了，走吧。我们要去坐火车啦。现在坐上火车啦，我们要从这边直接坐到基隆，1个多小时的样子。刚刚有来一台自强号，我们上去发现好像没有上不下来。新自强号，后来所以我们还是选择了坐这个火车。OK。好，我们已经下车了，到百福车站。然
后刚才在车上想了一下我觉得还是先去监理站先把那个车牌弄一弄，弄掉再说吧。我们要去对面，从对面，我们车子停在对面。现在来基隆监理站，现在还蛮多人的。原来基隆监理站这么热闹，我以为没什么人说，其实还蛮热闹的。交通8号窗先缴牌照先拿6倍。不是银缴。那我们等一下缴完再过来吗？好，谢谢。现在是要缴什么牌照税？不是查啦，查牌照税是燃料税。我们都办完了，现在是办理牌照税退税，然后申请，因为今年才刚缴完，然后我们就报废，所以它可以退税。我们已经完成了，就是大概3、4个柜台跑来跑去，比较复杂，但是还蛮快的啦，没有耽误到很多时间，大概10分钟之内就搞定了，所以没有想象中的复杂。